收拾好了，走吧。女儿和孩子们都还在等。哎，早。我们领个结婚证吧。我觉得我们现在需求互补，很适合生活在一块。演戏是吧？我一定比你专业。请你答应我，以后不要再来这里了，好吗？好，没问题。既然这样，那不如趁这个机会把我们的婚姻关系好好的理一理。理一理。我要跟你约法三章。说吧。既然你能在我闺蜜面前扮演的那么出神入化，那请你以后在任何人面前都保持这个状态，你能做到吗？可以啊。不嫌累是吧？还有，我们私生活互不干涉。没问题。还有吗？当然。我说的更明白一点吧，无论感情、工作、生活，我们都互不干涉彼此的未来。可以啊，既然不干涉未来，那么干脆也不要追问过去。好。行，把那几个球收拾好。错过的彩虹，只是撞进了你的瞳孔。记忆中那些牵肠歌声，永远来光与光，只在黑夜中相逢。 From this moment 向前进，唱着我们整个世界的美梦，我猜都在你眼中。日升又月落，春夏和秋冬抵不过这一分钟的相拥。 From this moment 相拥的所有可能。爸爸快走。去哪儿啊？爸爸惹妈妈生病了，快走。这是大人的事情，你别管了，回房间去啊，快去。你惹妈妈生病了，我就要管。宋星辰，不要让我再说第二遍啊。这本来就是一场虚假的婚姻，虚假的家庭，对我对他而言都应该是心知肚明的事情。他演好他的妻子，我演好我的丈夫，反正这场戏持续不了多久。可为什么我现在脑子里这么乱？这分钟的心动。不行，不能再这样下去了。妈妈，你跟我走吧，我要带你离开爸爸。晨晨，爸爸没有欺负妈妈，你就别气了，好不好？你不要骗我了，我都看见你眼睛红了。爸爸一定欺负你了，晨晨，那你就原谅爸爸了，好不好？妈妈好可怜啊！你真的好爱爸爸，可他却……唉，晨晨不爱他了，不会再爱了。谢谢你啊，晨晨。妈妈知道你是想保护我，我懂。可我太小了，说不过他呀。我什么时候可以长大？我好气哟。好了，不气不气。突然觉得有个儿子真好，还懂得要护着我。谢谢晨晨。因为晨晨爱妈妈。妈妈也爱晨晨，可我不爱爸爸了，我不开心。
那要怎么样你才能开心起来呢？你带我看看你的宝贝好不好？啊，都是女孩子的东西呀，没有我的变形金刚好玩。这些是妈妈亲手做的，是宝贝，要亲亲，不可以摔。晨晨，萱萱说的对，妈妈呢刚好也想跟你说，以后遇到再生气的事也不要摔东西了，好不好？为什么不能摔？爸爸也说不能摔，可我每次摔了他都会给我买新的呀。他怎么跟你说的？宋星辰，我说过不许摔东西，不要再让我看到你做这样的事。果然是你爸，只讲结果。哎呦，这咋坏了？我看看。哎呀，这怎么修啊？不用修的，妈妈，找爸爸和他爷爷再给我买一个就好了。晨晨，嗯，变形金刚你自己买怎么样？自己买，可是小孩子没有钱啊。那就去赚啊。妈妈，我们是要带哥哥一起去那里吗？嗯。晨晨，待会儿我们把自己的东西卖出去，赚到了钱，妈妈就带你买变形金刚，好吗？走吧，快来看我妈妈亲手做的小首饰，好看哦！好漂亮的小姑娘，姐姐你快看，可好了！这个真的给我的吗？嗯，谢谢你。别谢，拜拜，拜拜。妈妈，他们给我钱，妈妈。没事儿，萱萱，我们就当送给他一个，好吗？下次你不就知道了吗？你看，这还有这么多呢，没关系的啊。妈妈，我知道怎么做了。啊？卖东西了，卖东西了，哥哥，卖东西了，卖东西了。弟弟好可爱呀。不能白拿，要给钱哦。但是我不喜欢戴首饰。我想喝水。可乐，等会儿啊。来，累吗？有没有哪里不舒服啊？